成功的路上离我们二老现在是距离越来越远了，我们二老现在感到特别孤单，总想给那个儿子找个女朋友。逼婚来的呀？对。你看一下前面这个8090这两个女孩哪个可以啊？您看我行吗？我看都可以。都可以啊。行。吕毅从小就叫儿子一杰练功习武，希望他有一天能成为武术明星。如今25岁的一杰已小有名气，却又一心扑在了武术上，不仅很少回家，更顾不上恋爱结婚的事，这让吕大哥心急如焚。那么酷爱武术的儿子如果知道父亲此次的告白目的，会来到现场接受吕毅的告白吗？李叔叔不善言辞，你看得出来啊，但凡是武功高强之人都这个比较木讷啊。再看他儿子会不会来到现场。来，李叔叔请站到摁键旁边。在摁键之前问您几个问题。第一，您儿子年纪其实并不大，才25岁，未必一定到了这种婚嫁的年龄。如果您的儿子今天坚决不来，您接下来会怎么做？我这些年我培养他，难道说一点功劳没有？世上没唯一，我对他最处处的最多，这点面子他都不给我吗？假如他给了您面子来到了舞台上，但是跟您说有关于结婚这件事儿还是让我自己来决定，您不要再干涉了，您又准备怎么做？他说再等5年可不可以？不可以。如果不可以，你准备拿他怎么着？你废了他的武功？不可能，我给他施加压力，